大家好，我是宅魔女 Bola Twitch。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3个可以帮助你在没有资金和人脉网络的情况下创业的免费 AI 工具。首先，我要介绍的是 Dialogflow， 这是一个 Google 提供的免费 AI 对话平台，可以让你建立自己的对话式应用程序和聊天机器人，无需写任何代码。使用 Dialogflow 可以帮助你自动化一些流程，让你的应用程序更加智能化。接下来我要介绍的是 TensorFlow， 这是一个开源的机器学习平台，可以帮助你训练自己的神经网络模型。如果你想开发一个机器学习应用程序， TensorFlow 是一个非常有用的工具，因为它提供了丰富的 API 和库，可以让你快速构建和训练模型。使用 TensorFlow 可以帮助你提供更加精准的预测和分析。最后我要介绍的是 Hugging Face， 这是一个开源的自然语言处理平台，可以帮助你使用最新的 NLP 技术来分析文本和语音。Hugging Face 提供了许多已经训练好的模型，可以帮助你进行文本分类、问答等常见的 NLP 任务。使用 Hugging Face 可以让你在没有资源和时间的情况下，轻松实现文本分析和语音处理的功能。以上就是3个可以帮助你在创业初期自动化流程，提供更加精准分析和智能化应用的免费 AI 工具。如果你正在考虑创业或者寻找一些有用的工具，那么这3个工具肯定会对你有所帮助。希望你们喜欢我的分享。如果你喜欢本影片内容，请你点赞、订阅本频道，欢迎留言给我。